我穿素 T 恤。动物是朋友，不是食物。我们一起吃素吧。我推素，我穿素 T 恤。动物是朋友，不是食物。我们一起推素吧。他穿的时候，他会提醒自己，我是要如素的。新加坡慈济人在疫情期间动起来推素，做了一段时间，觉得时间不够，力道不够。原本想制作活动刊板，不过没有获准。设计的念头转到衣服上。动物是朋友，不是食物，啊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爱动物，啊，不吃动物，啊，就是用英文字来去写了，因为在新加坡嘛。衣服背面欢迎民众扫描，如素生活精彩可期。从运动开始了，那我们很自然的去巴萨，我们都会穿的，因为巴萨就是很多，就是有杀生的地方啊，我们也希望哈、啊。穿着素退素的 T 恤呢、啊，那些身边的人能够看到，那他们会问我嘞，然后我也跟他分享说，哦 ，I love animals, so I don't eat them。是朋友，不是食物，一念之间就是一个完整的爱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杨文婷、柯振兴，新加坡报道。